想要向所有社会大众以及关心我的人，还有我的小孩，还有我的父母，还有我的所有亲朋好友们道歉。雨奈哽咽拍影片道歉 ，YouTube 反骨男孩成员雷拉和丈夫汤宇涉嫌吃毒被抓，第一时间还辩称不知道那是什么，审以一天后才公开坦承吸毒。我确实有吸食大麻的行为，不管是在国内还是泰国。全都认了，还坦承事发当下只想说谎，但夫妻俩也澄清被警方搜出的毒品绝对不是从国外走私的。在第一时间，我否认了一切，那是不对的，是违心的。雷拉夫妻大打悲情牌，但网友却不买单，痛批夫妻俩身为父母真的做了最坏身教，道歉根本是东施效颦。我真的很抱歉，在台湾吸食大麻就是违法的，我知法犯法。那我的确在今年国外跟台湾呢都有吸食过大麻，也有持有少量的大麻之用。同一天被抓的网红九妹，早在雷拉道歉前七小时就率先抛出影片，内容同样先道歉再坦承吸毒。如今三人都被搜出毒品，又确实曾吸食大麻，也因是二级毒品，后续三人恐将面临勒戒及判处三年以下有期徒刑。但涉毒网红除了表明会接受判决，也都会强调未来会继续拍片。也许我以后还会继续拍影片，因为我真的觉得这个工作对我来说很快乐。我接下来会继续维持拍摄，我强烈希望这个节目不要中断。惹上麻烦的网红道歉影片一上架，立刻高居 YT 发烧排行榜。但对代言厂商来说，商誉可不是一句对不起就能带过。后续尿检出炉，如果呈现阳性反应，恐怕也将失去更多代言工作。记者叶凯旭、张全昌报道。